好久没看到这个，还是那样，很华丽，但是什么都没做。仔，你为什么没跳啊？仔仔，队长在问你，仔你怎么没跳？仔仔，仔仔，仔你怎么没跳？仔仔，仔仔。Is he crying again? Why is he crying today? 不要这么脆弱，好不好？他都没跳的就怎么又哭了？我又要哭了。没有，我就是在下面，然后看他们跳得很好，然后受不了了。我在想要说什么哈？你们那个走平 bust 版，这样对吧？包括这个道具的使用都是很巧妙的，但我还期待还有更甜的一个。对啊，更甜一点呢。多甜呢？啊，我也不知道。豆豆，如果是 Yuki 跟板鸭，你选一个现在。加油加油！板鸭，你先说一下，就是豆豆是在你考虑的类型里吗？没有，主要是他们两个，比较什么？比较什么？好了，我知道，因为他们俩都是跳 locking 的嘛，对不对？更容易。都是跳 locking 的，就比较玩得来。啊，说不定哪天啊 ，Yuki 希望你能够成为那个川渝媳妇儿啊。编的有多好也还好，跳的有多好也还好，对对对，但是气势在。对，他们出来那个可以用这个哒哒哒哒哒哒，哦 OK 不一样的，但就是气势出来的时候，我会觉得对歌词叭叭叭叭叭叭 rap 的那个那么快，然后用 locking 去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也觉得还蛮惊喜。这是我见过最有气势，但是最没劲儿的一段 locking。好有气势，但是每个人脸上都写满了我不会跳 locking。尤其是大小哈利两个人，就是气势非常足，但是动作全是。这个 locking 的部分，我想问是谁的 idea？ 突然把这个地方放一个 locking 啊？捷达是捷达编的这段 locking，就突然就说，哎，不如我们大家都跳 locking， 是不是？就是相对可能我们觉得 locking 起起来的气势更会把我们的氛围感凸显出来，而且可能 locking 我们更快的能做起，而且并没有，并没有，其实不行，其实不行。就是这段音乐特别适合三儿用手指舞。哎，哎呦，三儿，快！来个！5、6、7。好久没看到这个，还是那样，很华丽，但是什么都没做。来，一句话介绍你们的作品。那你也得回应他们一下。谁呀？谁呀？It's funny， 被那个音乐感动到。啊，对。I like the music. Yeah, I like the 这个。你看他们的队里面，觉得每个人都长得很可爱，你知道，小小的，然后就是长得可爱的，然后又爱搞笑的那种感觉，但没想说出去那么狠。谢谢，谢谢你们所有人在场的舞主们，真的我看得很过瘾，然后可以看到你们每一个人的努力跟精神，然后对于这个舞台的尊重，然后对于你们自己的尊重，对于舞蹈的尊重，所以真的谢谢你们，让我看到你们今天的精神，我非常感动，非常谢谢。为他们鼓掌吧！在他们身上看到就是不是说哦有机会，而是说我一定要赢。然后豆豆已经知道了他们组获胜的消息，因为医院的原因没有办法进场拍摄，所以他拍了张照片。他来了！哇，你怎么就回来了？
豆豆组第1名，而且你的检查报告没问题。开金牌！恭喜恭喜！经过刚刚和4位队长在战略间的商议，淘汰的名单如下：小君君。那周瑜翔、于磊和小君君，想要留哪2个呢？我周瑜翔、于磊。我也是周瑜翔、于磊。我比较可惜一点，因为小君君我们真的没看那么多，但我今天看于磊跟周瑜翔，我还蛮喜欢他们的东西。